运动自由广阔天地，运动开创崭新天地。彭广阳主播。教室凌厉，小熊无力，来自多明尼加。现年30岁的捕手桑切斯 Gary Herrera 6月5日晚间代表你圣地牙哥教士队，在北加州迎战芝加哥小熊队，担任第6棒打击。在第2局下击出左外野方向375英尺远的2分全垒打，首开纪录，奠定球队以5-0获胜的基础。小熊队和教士队于6月2日到5日之间进行4场系列比赛，虽然小熊队也拿到2场胜利，但是2次的败仗先后遭到对方以6-0和5-0完封。桑切斯曾经效力纽约洋基队7个球季，但是在今年5月间频繁进出美国职棒大联盟 MLB 旧金山巨人队、纽约大都会队和圣地牙哥教士队，属于大联盟西区小组的教士队，终于5月29日才收留他。桑切斯又投又打，自从加入教士队以来，已经出赛7场，有23个打席、21次打数，击出过6支安打，包括3支全垒打，得到5分6个打点，身手和身价匹配。现年30岁，在华盛顿州西雅图出生的左投手史奈尔 Blake Ashton Snell 当晚代表教士队在德宠球场 Petco Park 第12次先发，在43,629名球迷捧场之余，登板后以109球数主投6局，送出8次3振、3次4坏球保送，被击出2支安打，没有责任失分，防御率4.06，获得本球季第2胜。史奈尔自从2016年4月23日在大联盟亮相以来，4度出赛芝加哥小熊队，其中在这个例行赛季已经对抗小熊队2次。史奈尔近况转好，在5月31日出赛迈阿密马林鱼队时，演出本季第4次优质先发，主投6局3振，对方7次没有责任失分。他在5月份6次先发登场，战绩1胜2败，有3次无关胜负。南加州洛杉矶道奇队的主场，目前是大联盟最有吸引力的主场。在举行30场赛事之后，平均每次比赛都有47,915名球迷捧场。至于位于南加州圣地牙哥教士队的主场，也是一处热闹的主场。这个例行赛季揭幕后，至今31场比赛，累计有1,217,923人次到场参观。平均每场捧场人数达到39,287人次。彭广阳，2023年6月5日。